台南有一个82岁阿婆，家己一个人住伫家厝内底。不过前2天因为电线烧拍电，规间厝烧起来。加在施工时，这个阿婆出门做山工，才平安度过。即阵有民间团体甲公所去甲关心斗相共，希望予四大人会当安心过年。高龄82岁独居的洪城阿嬷，今日家己去大火烧去的厝内面，面对满地的年花，也讲去用烧了的厝顶，嘛感慨无奈。台南下营这栋平房6号发生火警，好佳在当时阿嬷是出门做零工无伫厝，幸运逃过火警。但是年纪来到，面对家当全部拢去大火烧了，嘛感觉真悲伤。我们长期在供餐，所以礼拜二那天我们刚好来供餐。就是下午的时候，刚好阿嬷回来，然后再整理东西。大家都打零工而已啊，他1个月只有3700块的老人领津贴而已。就靠这个？对，就靠这个。然后平常他就打一些老人零工这样。住伫家咧生活，我拢这2个小姐咧甲我照顾我啦，当啊啦，拢送落便当来我食，年啊这拢送物件我。我已经拄我单咧带我查囝遐啦。互我查囝甲安尼甲关心。面对目前的处境，阿嬷只会使暂住查某囝厝内面。不过因为伊无继续立法的身份，平常时就靠行善团来送餐、做零工，佮加上查某囝嘛是新障的身份，家境并无好，因此公部门配合一透早嘛来关心，就要配合民间的资源来协助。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先募集私人团体的这些的爱心哈，先来给阿嬷救急啦哈！不管我们公所自己有行善团哈，我们也有那个爱心专户哈，我们都会那个动员物资来给阿嬷那个一点帮助。其实阿嬷这栋平房，去年8月才透过民间行善团协助修缮漏水的厝顶水电，但是无偌久，大不幸因为电线走火烧了，公司协力伸出援手，让独居的长辈会当过一个好年。记者郑云淡报道。